我们那个听侯先生的这个演奏的效果呢，他是往下用力的猛住滚的一下，推了一下，7条弦都压住上来，再来一下，然后第3下是一个滚符，如意，然后再推一下，一共4部分，第1部分，第2部分，第3部分，第4部分，然后再中指找到1弦的4回，继续做复滚。那么下面的复滚又增加新内容了啊！我们先看，我们把它就截到这儿，这段我们先给它截到这儿哈。好，一直接到中指，1弦4回。好，在1弦4回这儿又开始了这个啊，它谱子上也是4回、5回、6回，我看它一直下到了徽外啊，一直下到徽外。但是呢，它不是这个工工整整的就左手中指规规矩矩的按，就这么一直滑到徽外的，不是这么滑到徽外的。它增加了一个左手动作叫摆挠，也就是说我每在一个回弹响之后都有一个都挠一下，当，大家记住这个音频效果是当啊，摆挠一下，怎么效果是什么样呢？啊，弱下来，由强到弱啊，从4回啊一直做摆挠、复滚到徽外之后，连上1圈散音，加1圈散音，也是徽外摆挠。之后1圈散音，最后一个徽外啊，来1圈散音，然后马上啊连接的啊就是明指10回、12回的7弦和大指10回的1弦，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，哎，从5、6圈开始就逐渐变成散音了啊。他写的是一个散符1至5，实际上呢，你可以从滚的前面的那半圈